现在所收看的是非凡商业台。晚上的8点到10点，在非凡商业台、非凡股市现场，哇，这个川普在昨天又演了2场变脸秀，变的速度之快，到底谁信呢？雅股今天是不信的意思嘛？不过呢，昨天美股倒是信了，所以呢，比预期早会达成协议，但前一天说，这个我不满意。就在短短的可能12个小时当中，这个变化速度之快，那雅股今天是不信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们也跟大家来做个报告，整个新的一个方向，台积电股价今天在刷新历史新高，哇，今天的表现呢，因为 I11非要有它不可，而且不是只有 I11非要有它不可。哇，这个一连串的，包括呢国际的一个新品，亚马逊的一个新产品，都要有台积电。我们稍后跟大家一起来做研究。而许多投资友呢，也面对了整个台股在这个时候，产业的技术的演变不断的一个往前推进，那供应链呢怎么样？如何来打群架？包括了昨天还有先前上个礼拜谈到的异质晶片的一个组合，这也就是一个打群架的一个时代。我们透过镜面来看，台股今天的早上开高哦，受到美股的表现当中开高，但雅股今天率先的压低，使得台股开高之后，随后走低，时间来到了这个12点15分，指数压到平盘之下。那继续下来，在平盘多空拉锯，中场是跌1点，那最后一盘成交量呢冒出100亿，使得台股今天的量有1133亿。如果没有最后一盘呢，就才刚是1000亿出头。那整个盘面当中，我们也看到了这个指数在这个位置继续僵持不下，但族群的变化就像打游击一般，每天非常的散。今天呢是被动元件家族。OK， 那你看华新科强，连华新也都强，然后国巨这是被动元件，另外呢打散弹的一个同时，汽车相关的一个部分，还有车龄的部分，今天也有所表现，还有 IC 设计族群也有大股来带的一个情况，所以呢，投资朋友在操作当中难度很高，因为呢这是一个打游击的竞赛嘛。我们赶紧来欢迎3位来宾来到非凡股市现场，我们欢迎传讯网连前文。连先你好，明全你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。哇，这个台积电今天股价创历史新高。我们上个礼拜就有讲，就是说，7奈米之后5奈米，5奈米之后3奈米之后，台积电要发展什么？哇，我们发现既然有个异质整合系4.0，现在半导体的产值的话，大概4600亿，尔后的产值是1兆美元啊！你看看有倍数的成长，你可以发现台积电的股价再创新高哈，所以原则上整个高科技不断的演进、不断的进步的话，让这个大盘的话哈，其实我个人是认为是一小不易的哈，只不过心理上有一点问题，就是说万一怎么办？万一会是什么样？其实万一不是问题啊，只是一个心理障碍的一个问题而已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好好跟大家一起来看看，也看到我们的台股的全网股价在刷新历史新高，还有2块还没有进到你口袋呢。那我们赶紧来欢迎台股研究很尽责的敬德先，你好。是，明娟姐好，大家好。哇，那天真的是被你吓到了，就厘清了整个社会版的一个新闻。我们在盘中提到的这个5G 相关的一些应用股。当天讲完厘清之后，股价到现在还是很漂亮是的，所以我们能够有及时的讯息，一定跟各位报告。明娟姐讲的是8011的台通啊，当天呢社会新闻有一个台通，但是不一样的情况哦，请大家留意不一样。而且呢，投资人可能也误会了，当天的台通还稍微开低了，跟台通那么友好的那个建汉呢，当天还攻上涨停板了。所以尾盘的时候，现在台通也跟上去了。简单的先跟各位用这个来开场，今天要跟各位再谈什么？
谈5G，大家会觉得说是不是太老掉了？但是5G 在越南呢、这可能就是一件新的、蛮有创意的情况了。特别是现在消息面比较淡的情况之下，这个消息呢，反而有带动股票有相当性质的作用的。OK， 另外我们赶紧来欢迎是我们的军师联盟冠清先，你好，米君好，大家好。OK， 真的今天不是讲故事，而是台积电的确就是能够发挥这么重要的一个关键的角色。我想这一次呢，几乎所有的科技新品，你要做到最好，甚至做到这个最顶级啊，你不靠台积电都没有办法。我想，包括最近有一个新闻出来，就是说这个台积电7奈米啊，因为现在在排队要它生产的人实在太多了，所以 AMD 的这个伺服器的 CPU 被因为这样的关系延后2-3个月以后才能够出货。以这种情况来看的话，当然你看到我们今天会用这个从 iPhone 来跟大家做举例。这一次 iPhone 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差别在于，除了硬体部分这个镜头呢2颗3颗增加了之外，重点是在于说它的拍照的功能，而这拍照功能也要应用到台积电的这一颗 A13处理器才做得出来。当然，这等一下我们会做一个比较详尽的一个叙述。OK， 所以呢，大家看到了今天台积电的一个股价，稍后好好的跟大家琢磨一下。还有2块还没有发到你手上，我们先透过晶片来看，外资今天是小幅的卖超的台股，卖超的金额是10.3亿，而投信的一个部分买了3.63亿，而自营商的一个部分呢，自行卖出了0.28亿。那单边的一个部分，外资买进的一个金额跟卖出的金额，买进319，卖329，所以呢是卖超了10.3亿。在期货盘的一个变化当中，外资多单的部分今天有增加了1527口，净多单呢49848口，就是外资在期货盘的一个变化。那我们也看一眼雅股嘛，哈，韩国股市不错哦，他们的一个午盘也是跟我们一样同步的一个这个黑翻红来做收，但是呢，上证指数离3000又远了一点哦，2929。那这是今天呢整个雅股的一个情况。那雅股应该要感受到前一个交易日美股的一个川普变脸秀啊，所以我想问问3位来宾如何来看待这个影响性会是如何？川普在联合国大会也是抨击中国，然后呢又说哎呀这个协议怎么样，然后又改口说很快就可以达成协议，这个一日速变。对，为什么会跌？只要有重点的话，可能川普会被弹劾，大家就会想到说。谁被弹劾？以前美国总统谁被弹劾啊？克林顿啊！以前克林顿曾经有扩大调查，那时候扩大调查的时候确实整个行情的话有跌20%，但是之后一开始弹劾了，正式弹劾反弹了28%，反而是把过去跌的全部把它收拾河山，甚至创更高，所以大家就有一个想法，就是说现在还没有弹劾了但是可能扩大调查，可能会被弹劾，而且目前有可能共和党的话，都会所谓的倒戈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，那川普搞不好这个滥权的话，会不会这个真的被弹劾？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大家会紧张，所以整个行情的话是掉下来，但是大家会觉得说，实际上从最近比如说韩国股市为什么会涨？因为最近韩国股市发现三星涨了蛮多，因为它的手机卖得还不错。另外还有一个，就记忆体开始不跌了，开始反弹了，所以大家会觉得说高科技的东西都还很稳定啊。最近的产品推出来都是非常非常的先进，而且这个想象力都很高啊，也不应该因为川普要被弹劾，股票就要大跌。所以川普是川普，高科技是高科技，所以很明显的，虽然美股因为川普这个问题的大跌。但实际上，高科技的一个浪潮的话，大家还是觉得说，跟川普不上面关系。所以你可以发现，相关族群很多个别股的话，其实涨幅蛮大的把整个所谓的指数撑住。所以你可以发现，韩国股市虽然出口衰退20几个%今年大概衰退8%，但是今年大概9月份的话前20天衰退28%但是问题，它的高科技的股票还是持续在涨所以原则上大家还是认为就是说，高科技是高科技。川普是川普啦，所以原则上是两码事，所以反应的话，我们可以发现，股票的一个市场的话，稳定度比较高。OK， 那晋哲先，那我们摆明刚看到雅股不信啊，不信川普讲话，但是美股人家也实实在在的，昨天的这个黑翻红，美股也是存在，所以
雅股不信，是雅股比较聪明吗？是川普现在呢，从朝令夕改到变成开盘到收盘都不一样了。所以呢，在这几天当中，我倒是觉得川普的一个正负的消息呢，正好去测试这个10900点、800点附近到底这个支撑强不强，这是第一个作用。第二个作用呢，今天开高走低，我认为啊，大家真的不必太过担心，因为中国大陆的长假即将到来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得出来，是上海股市呢有人想提前休假，但是不要忘记了，上海股市休假，恒生没休假，台股也不是休同样的时间，甚至美国是没有休假的，所以这个过程当中，10月份其实还蛮有信心的。等一下跟各位报告。OK， 那陆股从下个礼拜2开始就休假了，他们的11长假，哇，这个休7天，若连假期算起来一共7天，那是不是也可以跟冠清先一起来做个观察？或许我们做投资说啊，投资没有这个川普这样反反复复颠来颠去，我们就不用起舞，但是似乎不管是雅股也好，美股也好，真的还是照着他的口径在这边忽高忽低呀。的确没有错，当然这个昨天传出来的消息会告诉大家说，这个川普被弹劾会不会呢？中国大陆反而就不想要利用这个机会跟你达成协议。可是另外一面消息告诉你什么？因为川普被弹劾，川普会更想跟中国达成协议。所以当然，到底这个两个之间的一个多空到底是怎么样交战？我想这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去这个琢磨。不过重点还是在于刚刚晋哲提到的，其实跟中国大陆11长假有很大关系。今天连猪肉股都在跌，因为他们释出猪肉，所以猪肉在跌。所以这个情况之下，当然会不会在11长假过后会比较好？甚至包括整个的真正的一个贸易的协议，如果真的有一点点的成就就好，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我想呢，当然可能还是对于股市，应该对于一个股市呢，应该是比较好的一个情况。不过毕竟台北股市又来到大家所担心的一个万一关卡，所以在这边操作当中可能要稍微小心一点。OK， 所以呢，我们也跟大家一起来看看这个反复无常、川剧变脸式的这个川普呢，他的确有机会吗？能够结束这个长达不止15个月吧，1年半左右啊，整个贸易战的一个纷扰，但是他前几个小时之前还在联合国这个抨击中国呢，我们跟大家一起来听听看。